我们在开发前端程式的时候，通常关心的是页面布局跟渲染是否正确，页面逻辑是否正确。今天我们要来讨论的是一个比较少关心的议题，也就是网页的下载效率。页面的下载效率重要吗？ Google 的搜寻排序原则已经明确讲了，页面的下载效率也是重要的评分项目。下载速度低的网站，由于使用者体验不佳，直接会被 Google 给扣分，降低网站在搜寻时的排序。所以我们今天要介绍的是使用浏览器开发工具的 Network 的记录，来检视我们网页下载的各种资讯，并且从中找到一些线索，帮助我们提升网页下载的速度。OK， 那么我们就开始吧。我在我的线上课程 Vue 高手直达车开发了一个 Vue 的网站，所以今天我们要利用这个网站来了解在开发网站时如何使用浏览器开发工具中的 Network 这一个功能，来协助我们找到一些开发上的问题。所以现在我已经来到了 Vue 开发的这一个网站，来到这边以后，我们来到更多功能，再来到 API 呼叫。这一次我们准备利用这个网页来研究一下 Network 网络监控记录的使用，所以我们再按 F12 叫出浏览器的开发工具。如果你的浏览器开发工具是在你的网页的侧边栏的情况下，那么请你把它移出来，变成是独立的一个视窗。来到这边以后，如果它里面有资料的话，我们先把它做清空的动作。那么再来呢，你可以按这边的 Reload Page 重新下载这一个网页。那么现在所在的这一个 ACX Page， 也就是 Localhost 5173 ACX， 那么你看一下在开发工具这边，它目前呢在追踪的也是 Localhost 5173 ACX。 好，到了这边以后，我们可以做 Reload Page， 或者你也可以直接按 F5重新下载页面也可以。那么你按了以后呢，它会开始记录所有的要求 request。 那么在要求完以后，请你先注意一下时间轴这边有一个蓝线跟这边有一个红线都出来的情况下，那么我们就可以按停止记录。因为你如果不停止记录的情况下，待会你所有的操作它本身呢还会陆续的往下记录下去，这样子让你不好追踪你刚刚在网页下载的时候它发生的是哪些事情，而哪些事情是后续才发生的事情。如果我们在开发网站，我们会在意页面的载入时间，而且每一个页面的载入时间都不同。对于感觉比较慢的网页载入，我们就可以来到 Network 这边分析为什么载入的速度慢。首先我们先来了解在 Network 这里的状态列，整个载入的时间就是在蓝色的这个 DOM Content Loaded 这个地方，它是从493毫秒开始，以及到最后的 Load， 它结束的时间呢是在857毫秒。所以这一页来讲的话，大概花掉了我们360毫秒，也就是 0.36 秒的时间。那么这个蓝色跟红色由于它是有特别意义，因此呢它是用不同颜色来区分，刚好就对应到了我们时间窗这边的蓝色的这一条直线，以及时间窗这边红色的这一条直线。这个就是 DOM Content Loaded 它开始的时间，而这一条就是 Load 完成的时间。 DOM Content Loaded 它的意思就是浏览器已经取得了网页的 DOM， 并且开始依据 DOM 也就是网页的定义已经被解析完成，以及已经可以开始互动，但是页面上可能用到了一些 CSS 或者是图片或者是其他的 JavaScript 并还没有载入，因此从这里开始进行载入的动作。而 Load 完成时间是指页面上会用到的资源，例如 CSS、JavaScript、图片等等的都已经完成载入了，所以这两个时间的相减就等于是页面的载入时间。那么在状态列当中呢，还有一个是 request 的数量，再来是它有 1.3 MB transferred， 也就是下载下来的资料一共有 1.3 MB， 而且这个下载的资料大多数都是已经是压缩过的。好，再来这一个资料是6 MB 的 resources，
也就是真正展开，也就是解压缩以后下载的这些资料呢，总共占了6 MB 的资料量。那么以目前时间窗这里的整个时间呢是937毫秒。那么请你注意到，我们现在是已经停止录制了，所以现在这里的记录呢不会再更动。一般来说，如果你没有停止记录的情况下，有些页面后面呢还会在背景中做一些事情，因此这个时间窗是会一直延长变长的。好，这里最重要的重点就是这2条线的，蓝色的档准备好了，一直到红线档的资源已经下载完成了。这个就是你的网页下载的时间。所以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开始分析在这个时间内发生的 request。所谓的这些 request 是指所有载入这个页面时所有对外需要的资源的 request。这里的 request 讲的并不是 API 的 request response， 而是页面上所需要的任何资源，浏览器对外发出请求，这样子就是一个 request。例如说页面上需要的图片、需要的 JavaScript、CSS 等等的。那么在这一个表格当中呢，我们首先先来看 protocol， 也就是它用了什么协定来完成这一个请求。首先你会看到，我们如果 domain 是 localhost 的情况下，那么它的 protocol 呢都是 HTTP 1.1。至于不是在本地端的地方，它可能就是采用的是像 H2， 这个指的是 HTTP2， 甚至你可能还有机会看到 H3， 那么它的意思就是 HTTP 第3版。像这2条来讲的话，它本身是透过 CDN 去取得 Bulma 的 CSS， 然后这一条呢也是透过 CDN 去取得某一个套件内部所使用的 CSS。 然后在 protocol 这边，如果往下看的话，你还会看到一种 protocol 叫做 Chrome Extension。 这个是在你的浏览器当中，你可能安装了许多的 Chrome 插件，那么在你载入页面的时候，它也会重新呼叫，来反映目前这个网页上的一些资讯。例如说，你可能有一个插件是阻挡广告的插件，那么它就会需要知道目前你下载的这个页面的一些资讯，来反映应该要阻挡哪些广告。那么这些 Chrome Extension 的 request 并不是你在设计网页的时候能够决定的，它跟使用者有关，要看使用者在他的浏览器上面装了什么样的插件。接下来我们来看 status， 这也就是每一个呼叫呢，它最后 HTTP 的结果200是成功，304的话代表的是并没有做修改。那么一个 request 发给对方，对方回答你并没有修改，这样子的话，浏览器会从它自己的快取里面取得这一个资源，而不是从目的地的地方呢去取得这个资源。因此它本身的下载的量呢是非常低的，像这边它的 size 呢才 0.2K， 差不多是200个 byte， 也就是一个 response 的 header 的大小。因为对方还是要给你一个 response， 告诉你304，让你的浏览器知道可以直接从浏览器的快取当中呢去取得这份资源，所以它花的时间呢会稍微比较少一些。再来我们看一下 domain， domain 就是这些 request 所发出的请求的对象。好，那么我们再往下看，再来这边是这个资源的形态。 document 来讲就是要求一个网页了， script 是 JavaScript， style sheet 是 CSS， 那么这里还有很多其他不同的种类，例如说这边还有一个 PNG 的图片等等的。那么 size 呢，就是这一个请求最后所得到的资料的大小，然后它一共花了多少时间。至于后面这个 container ID 是指当你如果是使用 HTTP 1.1 的协定的话，那么这边呢还可以告诉你它本身是用了哪一个 port， 然后这些 port 呢有些会重复的使用，像这边167443我们就看到了好几个，那么它是依序做完一个 request 以后，再利用这个 port 呢继续请求下一个 request， 这边这个也是。
那么如果是 HTTP2 的话，像是这里你可以注意到它并没有 connection ID 哈，因为 H2 是一个更高效的一个 HTTP 的协议，它就是一个通道可以多路并用。多路并用的意思就是说，在这个通道里面可以同时发出很多个请求，所以每一个请求只会得到自己的请求 ID， 因此呢，并不会看到它的 connection 的 port 的 ID 是多少。这边补充一下，假如在你的网页分析的这个页面中，并没有看到 connection ID 的话，那么你可以来到栏位标题这边，然后按右键去把 connection ID 把它选进来。好，关于下面的状态列以及中间的这一个表格，我们都看过了。那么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一下时间窗。在刚刚我们已经说明了蓝色、红色这两条直线的意义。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看在时间窗这里还有哪些功能。你可能会发现，原来在网页被解析完成之前，像这边，在它被解析完成之前，其实在之前呢就已经有很多的 request 了。如果你想要知道网页在被浏览器解析完成之前，也就是在蓝色之前发生了哪些 request， 那么我们可以在时间窗这里指定时间，例如说我可以来到这边，这里看起来有很多的 request， 那么我们就点按一下，它会把时间窗呢缩格到这个范围之内。那么在这个时间范围之中所发生的 request 呢，会呈现在下方这个地方。你可以从状态列看到，全部的时间窗里面一共发出了55个 request。那么现在在你选的这个时间格里面，这边呢有发生的是12个 request， 以及在整个时间轴里面总共下载了 1278K 的资料量。那么在你所选定的时间范围之内，它下载的量是 1.4K， 那么解压缩以后是 244K。 至于后面这个 finish、done、content loaded 以及 load 这三个栏位它是不变的，它代表的是整个时间轴。如果这一个时间范围你觉得太小或太大的话呢，你还可以自己调整，按住它的时间按钮，你可以拉长一点，或者是再把它向左边延长一些，都可以。那么如果你要恢复到全部的时间轴的话，就是按住这个时间钮，把它全部拉开，那么就会回到我们一开始进来的时候的整个时间区段。好，接下来我们要来介绍的是 filter 的功能。在时间窗上面呢，还有一整排的是关于做过滤的一个功能。那么如果你没有看到这一些过滤功能的情况下，可能是你的这个过滤功能的按钮没有打开。所以如果你没有看到过滤功能的话，请把这个 filter 把它打开来。在 filter 这边，首先你可以看到在右半部这一块，它有很多简单的过滤按钮。像这边是 O， 代表说是所有的形态，也就是这个 type， 或者是我们可以选择这个是关于 AJAX 或者是 API 呼叫相关的一些 request。 那么以目前我们所在的这一个网页，就是 API Practice 这边呢，还没有任何的 API 呼叫。好，我们再回到开发工具，再来这个是 Document， 也就是网页，所以这边又请求了一个 ACS 网页。这个就是我们目前所在的这个网页了。那么它的 status code 呢是304，刚刚也介绍过了，304代表是说这个网页呢并没有做修改，所以浏览器呢会直接从它的快取中来取得这份网页。好，我们再往下看它的过滤按钮。接下来这个是下载的 CSS， 我们一共有3个，一个是某一个 JavaScript 套件它所使用的 CSS。再来是整个网站所使用的 Bulma 的 CSS 框架，再来这个是 Vue DevTools， 也就是 Vue 的网页开发工具，它本身所使用到的 CSS。好，再来我们看 JS， 这一颗按钮是指过滤出 JavaScript 的 request， 这个就很多了哈，因为我们这个网页呢是采用 Vue 来撰写的，所以相关的 Vue 的程式呢都包含在 JS 这一个范围之内。好，我们再往下看 Font，
也有可能你会下载其他的 font， 例如说 Google Font 等等的。那么这一颗是 image 图片，好，我们这边有一个图片，再来是影片、影音，再来是一些设定资讯，再来是如果你有开启 WebSocket 的话，这边还可以看到 Socket 的一个 request。那么这里我们所看到这一个 Socket 呢，它本身是 Vue DevTool 跟你的 Vite 的 server 呢做联系，来启动热模组重载所使用到的 WebSocket 的通道。那么再来这一颗是 WASM， 这是新的哈，就是 WebAssembly。那么 Other 呢，就是不包含在前面几个过滤的种类之中。像这边来讲的话，是我们的 Favicon。好，这个是关于这边的简单过滤按钮。我们再回到 All， 也就是选择全部的种类出来。然后这边还有一个过滤的编辑栏位，我们可以简单的透过这一个编辑栏位过滤 request 的名称中的一些东西出来。例如说，我打 CSS， OK， 那么所有跟 CSS 相关的 request 就会呈现了。再来是我打 JS， 那么就是相关的 JavaScript 的 request 也会出现。再接下来，我们还可以输入常规表示法来进行过滤。例如说，我想查 CSS， 我又想查 JS， 那么这个方式是不行的。不过呢，我们可以使用常规表示法。例如说，我这边选择的是选项 CSS 或者是 JS， 那么你就可以注意到了 JS 也进来了。然后 Vue 的程式虽然它是叫做 Vue， 可是它本身它的 type 呢是 JavaScript， 所以这个也进来了。好，再来是我要介绍的一个问题，就是在我们的 protocol 里面，可能有一个地方看起来怪怪的，它就是 cron extension。浏览器所安装的插件呢，它也会跟着发出请求。那么如果我希望把这些 cron extension 的 request 呢排除出来，那么我们可以在这边打上 scheme， 然后这个 scheme 来讲的话是 cron extension。不过我现在打的方式不是排除，而是挑出来。所以现在你所看到的这些都是 cron extension 它所发出的请求。好，我们再回到过滤窗这边，然后我们按一个减号，这是相反的意思，就是不要这些 cron extension 的 request 显示出来。那么这样的情况下，就剩下了43条的 request， 然后真正下载的资料呢只有 4.6K， 这个应该就是我目前这一页 ACX Practice 这个网页呢，它真正的下载量。好，我们再回到开发工具这边。所以如果你要看你的网页里面有多少的下载是真正跟你的网页直接有相关的，那么请你要记得把 cron extension 呢把它排除掉。这个也是我比较常用的一个过滤，让我可以了解我的网页需要多少资源。以这个页面来讲，那么现在它只有用到了 4.6K， 真的是不大。不过这个还包括了浏览器使用快取的情况下，所以才会这么少。因为浏览器为了加快速度呢，它本身在 HTTP 的协定上有时候会进行快取，所以就是说有些东西它已经有了，那么它就不要再跟你的目的地去取得这些资源了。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如果不做快取的话呢，会是怎么样？首先，我们先把这一个过滤呢，先把它清空，然后在上面呢，这里有一个 Disable Cache。一般的运作上来讲，浏览器会尽量的节省时间跟资源的浪费，所以过去有一些 request 的，它如果本身有说可以快取的情况下，那么浏览器会把它们快取下来了。接下来，如果你再次拜访这个网页的情况下，由于很多资源已经快取了，因此真正对外请求的资源就变得更少了。所以我们要来做一下一个试验，就是取消快取。取消快取的情况下，待会我们重新整理这个网页的时候呢，那么过去曾经快取的一些资源呢，现在都会重新下载。这可以让你了解你这个网页在没有快取的情况下
到底用了多少资源。好，在勾选了取消快取以后呢，我们再清空目前的资料，然后重新开始录制，并且重新更新网页，让它重新跑一次。好，这次我们跑的是 Disable Cache。好，做完了以后呢，我们先停止记录，然后看一看状态列，一样还是55个 request， 不过这次不一样咯，这一次它总共占了 5.3 MB 的下载量。那么下载下来以后，解压缩以后是6 MB 的资源，那么总共完成时间是 1.2 秒。那么我们最在意的是蓝色跟红色这2个资料，它是从798毫秒开始，一直到下载完成是 1.15 秒。我来算一下，看这个是多长，总共花了是352毫秒，也就是 0.35 秒。这个速度还是快的。只是这次你可以看到呢，在没有透过快取的情况下，那么下载量真的是变得蛮多的。好，知道了以后，我们再把取消快取这个呢，把它放弃，然后我们清空目前的，再来是我们重新录制，然后重新刷新页面。好，还是55个 request 哈。那么请记得，当你要做分析的时候呢，记得要停止记录，不然网页后面可能有一些背景作业在跑，那么这些记录呢会一直拉长，对于你要分析的地方呢就失焦掉了。最后我们要来观察的是资源请求的细节，像目前这55条的资源，它的请求到底都发生了什么事情，我们有必要呢做一个了解。那么首先我举几个例子，我们来看这个取得 logo 这一个资源请求，点按它的名字这里呢，它在右边呢会出现它的细节，包括有整个请求的 header。那么 header 有2种哦，一种是 request 你发出的请求的 header， 再来是 response 的 header。那么前面这里是一个简单的总览，就是你的 request 的 URL 是这个地方，那么你用的是 HTTP 的 GET 方法，那么 status code 呢是304，它没有修改。这种大多数情况下都没有修改的资源呢，就很适合做快取了。那么既然适合做快取的话，在你的 response 这边可能就可以做一些记录，例如说给他一个 e-tag， 告诉他，我这次给你的是 hash code， 也就是 e-tag 是多少。那么下一次你要再跟我要求的时候，你就告诉我你的 hash code， 像这边在 request 的 header 里面呢，它就有写了一个跟 e-tag 相关的一个 header 的 key， 叫做 if non match。那么 W 斜线以后，这个双引号里面呢，就是上一次他所给的 e-tag， 然后你这次发出去的时候，由于你有把上一次的 e-tag 作为 request header 的一部分，在我们的 request header 里面呢有提供的，所以对方才会看到了以后就跟你讲，这个是 not modified 的，没有修改哦。所以对方回答你的其实很简单，就是一个很简单的 response header， 就是我们连线继续保持，那这是什么时候发生的事情，然后保持5秒的连线 keep alive， 再来是变动类别呢是 origin， 没有了，它根本没有给你其他东西。所以这一次的请求呢是直接就利用浏览器中的快取去取得这一个 logo， 然后过来我们可以看它的 preview， 你拿到的是什么东西。这边有必要的话，你还可以按右键做一些其他的功能。然后这是 response 的细节，那么这个是发出请求的是谁？发出请求的再往前就是这个 chunk， 然后再往前，这些都是编译过的，所以我们看不懂它在做什么。不过如果再往前的话，可以看到 localhost 5173 access，OK， 那就是我们这个页面，也就是目前这个页面。好，我们再回到浏览器的开发工具，就是这个页面它所发出的一个请求，没有错哈。这个导览列在这个网站里面是全部都在每一页里面都是存在的。例如说，我来到关于本站，或者是来到首页，这个导览列是都一直存在的。因此，
这个 logo 呢就很适合把它快取下来，甚至我觉得这个导览列呢这一整条也都应该可以快取下来，因为它在每一页都需要使用到，而且它修改的次数低。那么这种情况下，我觉得不需要每一次不同的页面载入的时候都要重新去拿到这一条导览列，所以把它快取是很适合的。好，我们再回到刚刚的 API 呼叫这个练习页面这里，然后我们再回到浏览器的开发工具。好，刚刚说到了它是从哪里发动的，那么整个时间呢是花了 15.81 秒。再来是 cookie 说到这个要讲一下，有一些 request 呢它可能还会送出 cookie。那么以我这边来讲的话，前面3条呢我知道它是什么东西，它就是我曾经用过的 Supabase 这个第三方服务，然后 WebStorm 呢这个也是我另外所使用的一个 IDE 开发工具，叫做 WebStorm， 它所留下来的 cookie。那么这4个 cookie 跟我本身这个网站呢是完全无关的。那么它为什么会在这里送出去呢？因为我们是在本地端开发，然后本地端开发来讲的话就是 local host， 所以尽管说我这是一个不同的网站，但由于在本地端开发，它会记录成这个 domain 呢就是 local host， 所以这4个东西我其实是用在其他的网站开发上用的，只因为他们记住的 domain 都叫做 local host， 因此这一次在发出请求的时候，只要是属于 local host 的 cookie 呢就都会被送出去。好，这是开发状态的时候你会看到的一个特别现象。那么如果你现在在检查的是你的正式上线环境的情况下，那么不应该存在的 cookie 如果你发现了，这个就值得好好检讨了。好，关于这个 logo 的讯息呢我们就讨论到这边。那么接下来还有一个东西我想讨论的，不如我们从过滤器这边呢去找到 navbar， 也就是我刚刚给大家看到了，在网站里面在它的最上方有一条导览列，它其实就是我的 navbar.view 这一支程式的。有注意到吗？它本身的 status code 呢也是304，这个是指没有修改哦。然后协定是 HTTP 1.1， domain 是 localhost。这边就再补充一下，现在的网络协议大多数都是使用 HTTP2， 可是你看到我们这边呢，其实有很多是 HTTP 1.1 的。我先把过滤的这边呢先清空。好，看一下，我们这边有很多 HTTP 1.1 的资料，只有这一个从 CDN 进来的，这个是 H2， 再来是这个也是 CDN 的，它也是使用 H2。那么其他大多数都使用的是 HTTP 1.1。这个我先做一个补充说明，由于我们是在本地端开发，我们并没有架设 TLS， 所以无法进行 HTTPS 的网络协定。那么没有 HTTPS 的网络协定情况下，那么就只能选择到 HTTP 1.1 了。当然了，我们在 localhost 的开发的时候呢，也可以为它架设 TLS， 那么这样子的情况下，你就有机会用到 HTTP2。HTTP2 有一个很大的优点，就是一个通道呢多路复用。这意思就是说，在一个通道里面，我可以一次呢同时发出多个请求，而不是像 HTTP 1.1， 当你发出多个请求的时候是要排队的。第一个请求完成了，那么就换第二个，第二个请求完成了，再换接下来的第3个，这个是要排队的。H2 的话不用，它是可以多路复用。不过一般来说，我们在开发环境下很少去为它架设 TLS， 毕竟开发是一个很及时的事情，对大多数人来说不太会为了它去再架设一个 TLS 的相关的一些设定，这个会比较啰嗦，我觉得花这时间是不值得的。那么当你部署到正式的网站的时候，以目前的公有的云端来讲，几乎至少都是 HTTP2， 因此这个你不用太担心。好，那么我们再回到刚刚谈的 Nav 的这一个话题，所以我们再回到 Filter 这边呢，我们再打上 Nav， 把它找出来。那么就如我刚刚所说的，它是没有修改哦。再来是 HTTP 1.1 在 localhost， 它本身是一个 JavaScript，
那发动者是 app.view 的第3行。如果你有兴趣知道它在哪里的话，你还可以点过来。那么它会把程式呢叫出来。第3行来讲就是这一条了，这个是 import navbar， 从这一个程式里面把它 import 进来。好，我们再回到 network 这边。那么由于它是没有修改的，因此对方呢只回给你 response header， 那么这样子就很简单了，所以 size 呢很小。不过花的时间就多一点了，这跟你本身本地端的电脑它本身的忙碌程度呢会有一些关系，所以这个可能要多次观察以后才能够知道它本身比较精确的值。好，接下来我们就来看 navbar 的细节。进来以后，我们来看 header， 这边我们看到的是这条 request， 然后用 get 的方法 status code 呢304没有修改。对方怎么会知道没有修改呢？我们可以来看 request 的 header。往下拉的话，它要检查 etag， 它这边有送出之前拿到的 etag， 所以这边的 key 呢是 if non match，etag 呢就放在这里面，刚好在斜线后双引号之内，所以对方收到了以后，对方就可以检查你的 etag， 然后知道说，这个是没有修改的，所以直接告诉你这个没有修改哦，所以浏览器呢看到既然是没修改的，那么就直接从浏览器的快取呢去把它拿出来。跟大家提醒一个事情，也就是说你可以检查你网页上的一些元素，如果它本身是值得快取的，那么有的是在设计阶段你就要把它做成快取，有的是在部署阶段你要把这些相关的位置的资源把它设定为是可以快取，这样来讲的话，你网站下载的速度呢就会马上有提升的效果。在 network 这边看了这么多资讯，做了这些观察以后，我们真正的目的呢，就是为了要优化网页的下载速度。所以关于这一点，我们来看一下投影片。好，我们在 network 这边分析了许多的资讯，那么最重要的目标呢，就是在时间窗里面的蓝线到红线这段时间有多长。如果太长了，我们就要开始检讨如何让这2条线的时间差能够尽量缩短。那么可以检讨的题目呢，包括有像资源体积过大，例如说在你的下载的过程中，有一些图片它本身没有经过压缩，没有经过整理，或者是有一些图片它不需要即时就出现，那么你都没有做设定的情况下，这个网页包含的这些没有被压缩的图片，资源体积过大。再来一个是请求的数量太多，为了让网页下载完成，也就是我们在时间窗上面看到的那条蓝线尽快的到达，所以在到达蓝线变成网页可用的状态下，我们的请求数量呢不要太多。因此如果这个红线到蓝线之间，如果你发现 request 真的很多，那么这个就可以检讨一下了，有必要进行这些请求吗？有一些请求是可以在到达蓝线以后才发出请求的，那么你把它变成是必要资源的情况下，于是网页全部下载完成的时间就会花更多了。再来就是快取策略不足，那么刚刚我们的过程中呢也检讨过了，像是 logo 这种不容易改变的东西，或者像是 navbar 导览列这样的东西，你如果不做快取，那么每一页都会用到这2个资料，那么每一页每次都要重新下载它，这会增加你网页下载的时间跟下载的资料量。再来是资源的载入顺序不佳，这个包括了像前面所讲的请求数量太多，有一些资源它也许不需要发生在这个时间点里面，所以在安排上来讲的话，如果你发现这样的问题呢，那么也许你可以调整它的次序。再来就是 CORS 的问题，也就是跨来源资源的请求，如果对方不允许跨来源的资源请求，那么你就触到了 CORS， 因此这条请求呢是会被浏览器给丢掉的。不过这个在 network 的分析上线索不是很多哈，主要我会建议你，如果你要找到 CORS 的问题，还是建议你看浏览器的 console， 因为只要浏览器遇到 CORS 规则而放弃了某一条请求所得到的回应的话，
那么至少浏览器在 console 上呢会做这样的一个记录。好，接下来这个就是刚刚所讲的不必要的第三方资源，像你有很多的社交的网络插件、资源请求等等的，这些并不是每一页都是需要的，以及你即使接上了那么多的社交网络的一些相关的资源请求，但是你本身的网站的主要客群很少使用你所加进来的这些社群插件或请求的话呢，那么这些社交资源呢，你就可以考虑把它们给放下了。再来一个就是使用的较旧的协议，例如说 HTTP 1.1， 它的速度比较慢，它同一条通道如果有多个请求的话，必须要做排队，所以这个是比较慢的，也会延长你网页下载的速度。不过这个问题现在来说应该是非常少见的，因为现在主流来讲几乎都是使用 HTTP2 的协议了。不过刚刚我也提醒了，我们如果是在本地端进行 localhost 这样子的开发的情况下，由于我们没有安装 TLS， 所以无法使用较快的 HTTP2， 这个是可以接受了，毕竟我们是在开发状态下。好，今天介绍了很多关于 network 这边的分析方法，我们的目标呢，就是要让网页下载的速度呢能够变快。那么从这边所介绍的这几个题目，下次你在进行 network 的分析的时候呢，按照这边所介绍的方法去找到这些可以改善的机会。OK， 那么我们这一集的介绍呢就到这边，我们下集再见咯。